吃童子菇哦，还木瓜丝，拍一发两片。你不知道我你手干这个只能吃啊，他说，哪个还有？老人家有汤吃了。哎，就是啊，当那鸡肉。哎，我来当知道哈，没有那些脚点事情。娘呀！咋了？你看他做配合我的时候，是不是？做老爷椅的。看娃呀，他妈的，要出去不能吃嘛，吃嘛搞半天都已经搞起了，搞一下就吃了。不是，我人家专业的，人家专业的像你们做谁？黑吧。帅哥怎么了？吃饭了，姐妹们。今天吃野葱的羹，还有炒这个大头菜。